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近来疫情逐渐增多，所以今天特别分享这杯能够增强免疫力、化痰止咳、杀菌抗病毒、制作简单非常容易的强生精华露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健健康康的抵御病毒。接下来一起来看看做法吧。首先我们准备4瓣大蒜，先把蒜皮剥去。蒜头性温，味辛，入脾胃肺3经，能够解毒杀虫、防癌、降血压、通血管等功效。因为大蒜属于天然的植物广谱抗菌素，而且大蒜含有大蒜素，能够对葡萄球菌、肺炎等有抑制和杀灭的作用，所以大蒜可以用来预防流感和肠道感染等症状。目前发现它是天然植物中抗菌作用最强的一种，所以它具有很奇特的抗菌消炎的作用。一人分量用4颗就可以了，不建议加太多，不然味道会过于浓烈。去皮之后拍松，这样比较容易蒸熟。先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洋葱，洋葱性温，味辛甘。洋葱中含有大量的葱酸辣素，这种物质可以促进食欲，有抗菌消炎的作用。洋葱还有防癌抗癌的功效，常吃洋葱还具有降血压、降血脂的功效。冬春季节易发感冒，可以多吃点洋葱，因为洋葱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，对于流感病毒有很好的抵御效果。一人分量用1个就足够了，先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苹果，把苹果皮削去。苹果性平，味甘酸，入脾肺经，苹果果香浓郁，可以使人心情愉悦，缓解抑郁情绪，消除不安，起到安神补脑的作用。含有营养物质丰富，不仅可以为人体提供能量，还可以预防感冒，长期使用可以起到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可以促进胃肠道的蠕动，刺激肠道排出废物毒素，起到排毒通便的作用。而且苹果中维生素含量丰富，有抗氧化性，可以清除自由基对皮肤细胞的损伤，起到美白嫩肤的美容效果。1个人的分量用1个苹果就足够了。苹果去皮之后，将苹果核切除。再把苹果切成小块。切好放进水里，防止氧化变黑。现在把所有的食材都放进一个盘里，先把洋葱放进来，因为洋葱比较容易熟。洋葱放进去后，把洋葱拆散。现在再把蒜头和苹果都放进来，均匀地铺散开。全部弄好以后，我们把它放进蒸锅里，水滚后再开大火蒸30分钟。30分钟后，如果担心还没有熟的，可以关火多焖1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用筷子测试一下变软就可以了。然后将它取出来，再倒到漏勺里。把所有的精华都挤压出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想要口感更好，我们可以再多过滤一遍。就这样，这杯强生精华露就完成了。
苹果、洋葱煮水能够消化吸收蒜素，缓解咳嗽。洋葱有一定的抗组胺功效，对过敏呼吸系统疾病有一定的抵制功效，也有利排尿、健胃、消食、润肠通便、去毒除虫等作用。不过肺胃有热及阴虚目晕的患者在生活中最好不要食用洋葱。洋葱一次不用食用过多，容易引起目糊和发热，有皮肤瘙痒性疾病，患有眼疾以及胃病、肺胃发炎者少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